野外生存最硬核的，你见过没有？一个人2条狗，常年生活在水林之中。昨夜一场罕见的大暴雨，差点把发哥送下去见祖先爷。为了安全起见，他还是暂时推到贫乏暂避风头。毕竟当时那么恶劣的情况，没有人知道是否会爆发洪水。幸运的是，这场暴雨并没有持续很久，但雨林的水位却上涨了不少。之前过膝的水位，现在已经快到他的大腿位置了。突然，发哥似乎被水底什么东西割到了脚底，他赶紧坐到树枝上查看，幸好脚皮够厚，没有出血，不然在这样的环境和天气，用不了几天就能张灯结彩挂白布。发哥凭借着超强记忆，很快就来到了之前的临时营地，上涨的水位已经把半个营地都淹没，而之前做好的吊床更是直接在水里飘来飘去。望着眼前的这一幕，发哥有一种说不出的淡淡忧伤。好在对于这样漂浮不定的生活，他早已习以为常，毕竟人的一生能决定的事情实在是凤毛麟角，而他唯一能做的就是端正好自己的生活态度，纵然困难来临也能笑逐颜开。安排好营地的遮光布，发哥意外地发现营地竟然长了几朵小蘑菇。为了防止大小黄尝鲜嗝屁，他还是心狠手辣将其人道毁灭。灶台上的淤泥被雨水冲刷得所剩无几，再这样下去，恐怕整个灶台都要没了。看来还得再升级一次。发哥很利索地把树枝锯成2段，再将树枝砌在灶台上，这样一来，灶台不仅可以防风，也可以防止被雨水冲刷。作为一名高端的打野狂人，在建造营地时，还不忘把一根突出的树枝留在边上。看似无用的树枝，在烧水的时候就可以把水壶挂在上面。发哥这一波操作，属实是纹身师闭眼，秀了我一脸。来到营地外边，发哥用锯子把树枝割开一小片，确认是枯木后，直接用锯子把木头锯断。手臂粗的枯木，在他麒麟臂的合力夹击之下，直接被掰断。随着越来越多的枯枝被掰下，平伐上面已经收集了很多木柴。发哥带着满载而归的木柴回到营地，为了让枯木可以充分的燃烧，他把刚才收集到的枯枝锯成长短相仿的长度，放置在灶台旁边。望着这堆柴火，可以看得出发哥心里也踏实了很多。此时外边突然倾盆大雨，发哥连忙拿出另外一块遮雨布盖在雨棚上，如此双重的保护，才使营地在大雨中得以幸免。加上这雨水来去匆匆，不到一会功夫就停了下来。他连忙升起火堆，准备今天的午餐。而今天的食物则是3个茄子。别再问我怎么会有茄子了，又是在来的路上捡来的。为了能吃到纯天然的美食，发哥决定把茄子烤着吃，削去茄子的末端，把树枝穿入茄子，最后再把茄子放到火堆上烤一下就可以了。顺带煮一壶茶给自己暖暖胃。趁着等待的时间，发哥开始修整一下临时营地。他把泡在水中的走道抬高，使其能够再一次的露出水面。至于睡觉的吊床，则把绑在树枝上绳子缩短即可。接着清洗掉上面的杂物，这样吊床又能派上用场了。可惜天公不作美，刚停的暴雨又来势汹汹。幸好发哥已经把营地简单的修复好。来到灶台前，他把一个柠檬一分为2，接着把柠檬汁挤入碗中，与调料搅拌均匀，这样烤茄子的调味料就准备好了。发哥还不忘试了一试味道，急不可待拿起了一根茄子，用手指捏了一下，确认茄子已经烤熟之后，把茄子的外皮撕开，接着沾上一点灵魂酱料，一口下去，发哥整个身体都仿佛得到了升华。他一边咀嚼一边细品，这味道确实相当的不错。在这种恶劣环境依然淡定自若，而且还能一勺米饭再配上一勺茄子，这日子过得相当惬意。尤其是此刻外边还下着倾盆大雨，雨水滴滴答答打在雨棚上的声音，树木被风吹动的喃喃自语。此刻的大自然仿佛是一首动听的交响曲，不停地响彻着整个水林之中。饱餐过后，发哥在营地上挂起了吊床，任凭外边吹风打雨，一人2狗就这样一起挤着睡觉。自由的生活方式就是这么任性。男人突然发现大腿似乎被什么东西抚摸着，当他缓缓抬起左脚之后，下一秒直接连滚带跳奔上吊床。到底是什么东西让他如此害怕？又是艳阳高照的一天，发哥一大早就下水了。此前的暴雨给营地造成了不小的损害，今天他决定对临时营地进行一次升级改造。没想到刚把吊床翻过来的时候，就感觉膝盖部位似乎有什么东西在来回抚摸。抬腿低头一看，吓得发哥丢魂弃甲，直接跳到吊床上面。
等发哥回过神之后，发现原来是一条巨型蚂蟥。看到发哥用锯子在搬弄它的时候，这身形估摸有10多厘米长，要是被它长时间吸附在腿上，估计发哥的血液能少上几两重。此时水里一条黑色的物体吸引了他的目光，发哥用锯子将物体勾了起来，才发现只是一条普通的绳子。这真是一招被蛇咬10年怕草绳的节奏。随即发哥将一根木棍锯断，并把木棍固定在吊床两端，他打算再次升级这张吊床。俗话说得好，要想富，先修路。深知这个道理的发哥，立马用木棍在树杈之间搭起了桥梁，一人两狗的营地版图瞬间扩大不少。看到这里，我不禁想到，现在我们很多人都离乡背井外出打工，就是为了能在大城市拥有几十平米的容身之所，还不如发哥这样随手可得。如果木头足够多，甚至可以在这片水林之中搭建一个属于自己的水上世界，自由生活。发哥来到桥梁的末端，他将吊床的绳子系在两侧的树枝上，接着坐在上面试了试，树枝与绳索还是相当结实牢固。突然，发哥将一根竹片弯曲成拱形，利用竹片的韧性与弹性，把竹片卡在吊床前后端的木棍位置。随着一根根拱形竹片被固定在吊床上面，一个半圆形的屋顶就此完工。发哥忍不住的在上面荡起了秋千，看得出来他还是非常满意自己的杰作。如果有一个红颜知己相伴，那就完美至极了。返回营地的发哥开始升起了火堆，因为他的小肚皮不停地呼喊着，也该为午餐做准备了。发哥趁着煮饭的空余时间，自己划着小筏去把之前下的渔网收起来看看。没想到在树林里遇见一条颜色鲜艳的青色辣条，这青色辣条绝对是一个狠角色，稍不留神与他来个亲密接触，可真的是曲一响不一盖，全村老少等上菜的节奏了。回到营地，米饭已经煮得差不多了。发哥随手拿起一截树枝，迅速用砍刀把树枝的表皮削掉，同时把树枝的一端削成扁平状。而它的作用很显然，就是为了防止米饭粘锅底用的。确认米饭已经熟透之后，发哥给自己烧了一壶水，当然还有今天的主菜食谱。毕竟1日3餐光吃大米饭谁受得了？就连大小黄也难以咽下去。对于鱼肉的处理，发哥那是连刀刮丝刮，路数很多，只需把鱼儿用树枝夹起来，然后将其放到火堆上烧烤即可。6条鱼儿就这样躺平在火堆上，安静地等待熊熊烈火严刑拷问。半小时过后，守口如瓶的6条小鱼被烤得外焦里嫩。发哥用手捏了几下，确认鱼肉已经烤熟之后，把鱼肉放在一旁的盒子之中，再打上一碗香喷喷的白米饭。可以说山珍野味也不过如此。几分钟不到，一碗米饭就被吃得一干二净，再喝上一杯夏日特饮，完美诠释了吃饭是为了生活，但是生活却不仅仅是为了吃饭。饱餐过后的发哥也是困意袭来，一个人静静地躺在吊床上，不停地摇晃着。他似乎在构思着什么，也许是思考人生价值到底是什么，亦或者是生活的真正意义在哪里。不过无论是哪种想法，此刻发哥的生活方式，也许是我们还未触及到的境界，加上无忧无虑的自由生活，快乐就是这么简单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我的视频点个赞加关注，下一期我们不见不散。